大家好，这是在奥克兰的市政府广场，我们现在是去市政府广场看一看。这边是有咖啡馆，有咖啡 coffee time， 对有些人是来说它是一直是咖啡的时间，它的咖啡时间，有的人的咖啡时间很长，有的人咖啡时间很短。有草地，有这种纪念碑、纪念人物。这是弗兰克。1917到1914，做什么服务了？啊？有辣妹啊！辣妹出没，这上面可以。在这儿晒太阳，在这儿广场。这是有不一样的，上面是广场，这是自行车，这是骑这个自行车比较好玩啊。 Broadway 百老汇街，好了，可以过去了，走吧。摩登女郎，现在已经转了。这是去地铁口 City Bank， 对面是有这种塔，City Center， 奥克兰 City Center， 漂亮的风光啊！Company 公司，奥克兰也是有大的公司。这是为了这棵树给修的。
有了摩登的女郎。眼睫毛很长，小狗，壮汉遛小狗，听着音乐。12点，前两趟就在这边。这个路就是走过去就到前两趟。好了，51A来了。这是12街的地铁站，有多个入口可以下去。加州的旗帜，加州的红旗。这地铁，这是公交车，公交车前面是有自行车的，有这种自行车的。一般黑人是比较横的啊。这不，涡轮华府，加拿大，涡轮华府，这走就是华府了。涡轮的华府，我们可以走了。11，可以走了。百老汇，好，我开始出现。出现有中文了，1000号 Broadway， 华人和老美，奥克兰 Center， 奥克兰中心 ，East Bay， 卡利曼列，州立大学 ，University。这是墨西哥的老莫，老莫做了很多工作，比较重啊，比较累啊，力气活，有很多墨西哥的人在做，身体壮，吃的强壮，然后黑人是在运动和音乐上面。有天赋，天赋异禀。华人是勤劳智慧，所以各个是有不一样的特色的。亚建设，亚洲资源中心，华人公园，复兴中心。这是到华富区。唐人街，这是奥克兰唐人街，这边比较集中。奥克兰、旧金山都有大的唐人街，而且位置还都不错。
停车场，你看写的就又开始有中文的出现，就是到华府了。九八八，这个比较喜欢的啊。